好，茶雾开始过河了啊！升高没有？大哥，升高没有？哇吼！路线不对，路线不对，你这是走的牧马人路线。张哥，你这是牧马人路线。倒一把，倒一把。没有，张哥，你没关限滑，你限滑没关，你要把限滑关了。把屏幕里面，屏幕里面。现在要把这个宝马小宝马摁到这个吧，摁到这里摩擦一下。你在迷，哎，好，别倒了，别倒了。你把上不来，你就待在这里吧。没有，限滑没关，限滑没关，明显限滑没关。对，踩着不要松，踩着不要松，方向往那边打，往那边打。对，方向两边打一下，倒一点点，好好好。方向要不就往副驾那边打死。怎么打成90度了？直啦，你现在垂直啦。倒一点点，倒一点点，再倒，再倒，还可以倒，还可以倒一点。好，方向往副驾那边打死。对，再往副驾那边打，对，对 ，OK， 可以了，完了，踏板。